您是否有一套好设备，却因为调不到好效果而烦恼？您是否四处打听，多次调试，却因为调不出满意效果而对设备失望？别急，请淘宝店铺搜索三金音频，三金音频还您真正好声音。悟空，悟能，来我西天做甚？做甚？你还切腰子呢你？呆子，这是如来佛祖啊，怎么能跟他老人家这么说话？哎，佛爷爷是这样的，俺自从成了斗战胜佛之后，真是没劲呐，整天闲得无鸡六兽。还不如西天路上有妖怪叫俺老孙想一想，可是现在真没劲呐。你们可以 K 歌呀。K 歌？嘿嘿，别提那 K 歌设备了。就是，前两天嫦娥给我在淘宝上买了个什么声卡设备，还挺贵，据说效果很好。可是我老朱这一唱歌呀，难听啊。他说还是找的好的调效果的，可是没用啊。你们看，他就是调的最好的三金音频。嗨，我管他3斤5斤8斤的，只要能调好，什么都行啊。你们看，请淘宝店铺搜索三金音频。果然调得挺好，连俺老孙这唱跑调的也唱得舒服了。我老朱也唱得好了，有好多人听了这种效果唱歌呀，都把我老朱当成他心中的男神了。咱们快去锁定三金音频吧。快走吧。嘿嘿，那咱们快去收藏三金音频吧。一定要收藏，猴哥，那咱们走。嘿嘿。大家好，我叫程佳佳。可以说呢，先后找了好多人调效果啊，花钱多少咱就不说了，最主要是花了高价钱买到了设备，但是没有好的效果。我是深有这种体会的，找到了三金音频，确实是真正调到了我满意的效果，不管是配音还是唱歌啊，都非常非常的棒，我很满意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再给大家唱一首歌，一首《向天再借500年》，送给大家。迎着江山起起伏，抚温柔的曲线，放马的中原爱的北国和江南，面对冰刀雪剑锋，一朵情的陪伴，珍惜苍天赐给我的金色的华年。做人一定感叹，做人何惧艰险，豪情不变，年复一年。做人有苦有甜，善恶分开两边，都为梦中的明天。看天地成真。
宣传，天险过尘间，盼得开平美满。我真的很想再活500年，我真的还想再活500年。